四月的湖北，春意盎然，大地飘香。2018年4月24日至26日，习近平先后来到宜昌、荆州、武汉等地，深入科技企业、生产车间、社区农村，考察长江经济带发展和经济运行情况。要搞大保护，不搞大开发。讲的不搞大开发呢，不是啊不搞啊大的发展，而是要科学的发展，有序的发展。在长江来讲呢，第一位的是要保护我们这个母亲河，这是中华民族的母亲河啊，啊不能是搞破坏性开发啊。所以这条要立个规矩，祝你们这个企业啊，在科学发展的道路上啊，在可持续发展的道路上越办越好。春风浩荡，大江东去。4月26日下午，习近平在武汉主持召开深入推动长江经济带发展座谈会，并发表重要讲话。他强调，推动长江经济带发展是党中央做出的重大决策，是关系国家发展全局的重大战略。新形势下推动长江经济带发展，关键是要正确把握整体推进和重点突破，生态环境保护和经济发展，总体谋划和久久为功，破除旧动能和培育新动能，自我发展和协同发展的关系。坚持新发展理念，坚持稳中求进工作总基调，坚持共抓大保护，不搞大开发，加强改革创新、战略统筹、规划引导，以长江经济带发展推动经济高质量发展。今年前三季度，长江经济带的这个国内生产总值，它的增速7.5%，这是超过全国平均水平的。它一个税收的数据也可能说明问题啊，就是它占全国的比例啊是44.9%，比那个这个 GDP 的占比还要高。这个就充分的说明了一个问题啊，就是生态环境保护跟经济发展不是矛盾对立的关系啊，而是相互促进的关系。万里长江承载着中华民族的光荣与梦想，也满载着痛苦与屈辱的记忆。江河水患一直是几千年来挥之不去的梦魇。1931年的洪水，居然把整个汉口、半个武昌和一部分汉阳通通浸在水中，长达100多天。湖北支城下至湖南成陵矶长350公里的荆州河段，是世界公认的险段。1949年5月，共产党的军队打过长江。7月，长江洪水爆发，刚建立起来的政权立即组织力量进行抢险救灾和殉后的堵口堵堤工程。一年后，新中国第一项大型水利工程建设荆江分洪工程计划正式拉开序幕。当时为了修建这个工程，主要是解决我们长江上游超额洪水。除水患，兴水利，在与自然的抗衡中，中国人也在不断总结着经验。两河口水电站大坝是全球范围内已建和在建的第三高土石坝，也是我们国家西部大开发和长江经济带建设的重点工程。雅砻江上的两河口水电站正在建设，它的建成除了发电，还有蓄水蓄能，分担长江中下游防洪任务，
改善长江航道枯水期航运条件的功能和作用。这个电站啊，也是我们中国藏区这个投资规模和装机规模最大的基建项目。这个电站建成后啊，将在我们长江经济带的建设中发挥输送清洁能源，促进藏区经济社会可持续健康和稳定。而在建设过程中，保护环境被提高到了前所未有的高度。我们投入16.07亿元的环保水保费用，在科学建设电站过程中，保护好长江上游生态屏障，为中华民族守护好中华水塔，为子孙后代留下绿水青山。今天很少有人知道，在三峡大坝建设的时候，区域范围内的所有珍稀植物都得到了有效保存。在我们所成立的10年前，我们就开始展开那个珍稀植物调查，就是摸清了这560种植物的生长特点和习性。随着逐渐的蓄水开始，这560种植物全部得到了有效的保护，没有一种灭绝。长江珍稀植物研究所的植物克隆技术，让植物打破了单纯的种子繁殖，根、茎、叶、花，任何一部分都可以栽培。三峡特有的珍稀濒危植物疏花水柏植和荷叶铁线蕨，正在这里生机盎然地生长。三峡库区，工作人员正在给中华鲟做体检。2009年，中华鲟人工繁殖技术的突破，让在全人工淡水环境中长大的中华鲟具有了和野生中华鲟一样的习性。现在野生中华鲟群体的数量已经很少了，现在是被列为了这个极危的这种保护期间。我们也通过声纳的技术，然后去证实了这个子二代这个全人工繁殖的中华鲟呢，它具有与野生中华鲟一样的习性，也就是放流之后呢，它可以回到大海里边，然后适应这个海洋的这种环境，在海洋里边进行这个正常的生长。三峡工程，世界上规模最大的水利水电工程，它于1994年正式动工兴建，2003年蓄水发电，2009年主体工程全部完工，历时15年。习近平对长江的关注由来已久。2004年5月，时任浙江省委书记的习近平曾率浙江省党政代表团赴长江沿线的四川、重庆、湖北考察，并登上正在施工的三峡大坝。2018年4月24日，习近平再次来到三峡大坝，登高望远，极目江天。真正这些大国重器一定要掌握在我们自己的手里，一定要靠自力更生。我讲了嘛，核心技术、关键技术靠我们自己才能真正的强大起来。反过来，我们通过自力更生啊，这样倒逼一下，我们本身的这种自主创新的能力也就形成了。试想当年的三峡如果都是靠引进，人家都给我们啊，你哪里有现在世界一流的啊这种引领的能力呢？就是因为我们过去就是靠自己啊，攻关啊，迎难克坚，才有了今天这样的。不仅我们能建出现在的三峡，我们培养了一支人才队伍啊，我们掌握了全面的这种自主创新技术，我们现在开发了一个一个的三峡，我为你们感到骄傲，我也为我们中国啊有这样的能力啊感到自豪。希望我们共同努力，这个上下同心啊，
韩玉雪出生于秭归新县城，父母是三峡库区移民。对她来说，那个淹没于三峡水库万顷碧波中的老家只是一个传说。幸运的是，他们搬迁并不遥远，长江仍在咫尺之间。被称作乐器之王的钢琴，每架都有8000多个零件，其生产过程有500多道工序。近年来，长江钢琴逐渐跻身于国内外钢琴市场，也是宜昌试图实现经济转型的尝试。在长江边，用产于宜昌的长江钢琴弹奏《长江之歌》，或许这本身就是一次行为艺术。1公里外的三峡电站已持续发电15年，截至2018年，发电量达11836亿度。它相当于10个北京或者8个上海一年的用电量，也相当于1亿个3口之家6年半的生活用电量。水电是公认的清洁能源，三峡电站所生产的清洁能源相当于270万公顷阔叶林对二氧化碳的吸收，等同于1/3个大兴安岭对空气所产生的作用。从上古神话时代到三峡工程建成前，长江水患一直困扰着长江中下游地区。51号孔准备。三峡大坝建成后，221.5亿立方米的防洪库容，联合京江分蓄洪工程，可有效控制江汉平原千年一遇的特大洪水。三峡大坝的另一个重要作用是通航。巴东三峡巫峡长，猿鸣三声泪沾裳。这段上世纪初留下的历史影像，让我们看到了川江航行的艰难。无数激流险滩，使通过的船舶充满危险。自1996年起，郑云峰已经说不清是第几次来到这些江岸的险滩，曾经的急流旋转、礁石错布，都已经变成了照片上过往的瞬间。岳佩觉得拿着相机的这个分量，这个相机的分量太重，沉甸甸的。他镜头下的老伙计邹方耀也不再在江面上行船，而因为三峡移民安置工作，有了属于自己的农家小院。在
的闸口和招手是闸口出来是吧？好嘞，哎，好，好嘞，好家伙，厉害！那一亩地现在住着，他走有宽，这个走的吗？哦，他们回徐州的时候。河岸上纤夫时的勒痕已沉没江下，纤夫们也不用再与大自然肉身相搏。一边看一边寻找一边配的过程当中，每配一块钱石的时候，说句老实话，哎呀，不由自主的就流泪。在山下的深处还隐藏着我过去没有想到没有看到过的这些铅痕，这些古铅道，这些铅浮石，它才能代表下江人的精神，它是山下人那一种坚韧不拔的那一种生生不息，那一种激情向上的那种精神。大家要努力。三峡工程的竣工，让曾经狭窄湍急的川江航道变得平缓有序，上游货运能力增加五倍，万吨级船队可以从武汉直抵重庆。目前三峡工程的双线五级船闸是世界上最大的船闸，它的年客货通过量最多已达1.4亿吨。现在可以进香，请注意安全。现在可以进香，请注意安全。这是目前世界上规模最大的升船机，提升高度和提升重量均居世界第一。历经8年的建设，目前已在试运行阶段。三峡升船机是设计的是客轮船舶和这个客货轮快速过坝的一个通道，提升速度大概每分钟12米。船舶通过三峡升船机，这个时间大大缩短了。船舶通过三峡船闸，大概需要3个小时到3.5个小时，通过三峡升船机大概40分钟左右。过升船机现在这个时间也挺快，以前因为自然航段吧，像我们走宜昌到重庆，大概要走2天多到3天，现在大概都是1天多就到了。这个下水抓紧点喽，一个吉祥船民女哈，在那个秤头100位哈，在那个那儿坐的，那个跳着坐的，抓紧点下来哟。在川江航道的历史上，民生公司给人们留下不可磨灭的记忆。1937年抗战爆发，大量物资需要经宜昌转运重庆，民族资本家卢作孚以民生公司的一己之力，完成了被称作中国敦刻尔克的伟大历史壮举。据当时统计的资料是9万多吨，那么物资只是其中的一部分，还有许许多多从武汉那边来的难民，以及沦陷区的很多大量的我们现在叫公务员的这些人员，都要内迁到重庆去。要在这40天之内将9万吨器材运走，几乎是不可能的。为了这个几乎不可能完成的使命，卢作孚根据宜昌到重庆段长江枯水期不同水位和流速，冒着日机轰炸，将平时1年时间方能转运的人员和物资在40天内抢运完成，创造了长江航运史上奇迹，并为此付出了巨大的牺牲。当年民生公司40天完成的运输量，仅仅相当今天川江航道每天运输量的1/3。但坚韧不拔的抗战精神，永远激励着长江航运事业的后来者。而共抓大保护的号召，更激励长江航道的管理者和建设者，肩负起更多的责任。今天的长江承担了长江经济带沿江85%的煤炭
85%的铁矿石和上中游90%的外贸货物的运输任务。依托这条黄金水道，推动长江经济带发展，打造中国经济新支撑带，是党中央、国务院审时度势，谋划中国经济新棋局做出的既立当前又会长远的重大战略决策。如何在长江大保护的前提下进行长江航道的整治，使之在不断增加动力的同时，又使长江生态得以修复和最大程度的保护，需要勇气，也需要智慧。这是位于重庆市主城区的一段航道，从朝天门到九龙坡，全长22公里。工程技术人员以多种手段对5个爱航滩段进行疏浚，让散漫的水流乖乖涌入航道中。污水区航道维护的水深呢是2.7米，航道的宽度是50米，污水区啊只能通行1000吨级的船舶。我们工程建成之后啊，建设的标准是航道水深将达到3.5米，航道的宽度达到150米，是常年3000吨级船舶都可以通行。作为长江上游的航运中心，重庆的果园港是中国最大的内河水、铁、工、联运枢纽港。从内陆腹地到开放前沿，在重庆市的规划中，2020年这里的港口货物吞吐能力将达到2.2亿吨，5000吨级单船及1万吨级船队可常年满载通行重庆主城。万里长江险在荆江，全长347.2公里的荆江河段占长江干线长度1/7，河道9曲回长，滩多水浅，航道演变剧烈，成为长江中游通航条件最差河段。从宜昌到荆州这一段呢，就是一个从山区到平原的河流的一个过渡段，所以这边的河段呢就是弯曲，水深流急，周滩呢冲刷变演变就非常剧烈。中游畅则长江畅，荆江航道治理工程也是长江深水航道整治工程645工程的重要一环，它将打造出一条超大容量的水上高速公路，将宜昌至安庆1026公里蜿蜒曲折、水浅滩多的水道，变成以武汉为中心的辐射力度广泛的沿江产业走廊。现在我们右手边的这就是我们荆江航道整治工程一期工程里面的大宁洲这块的首个工程的三条护滩带。规模空前的长江中游航道整治工程启动以来，建设者们生态修复方面采取了一系列措施。水下施工中，通过分析透水框架工程对鱼类、底栖动物的影响，把水泥框架设计成人工鱼礁，为鱼类产卵提供了良好的环境。在岸上施工中，采用钢丝网格铺上草籽，形成生态护坡，重建滩上植被。在施工中调整沉排、抛石等水上作业时间，避让鱼类的产卵期以及中华鲟洄游期，最大限度地减少工程给长江生态带来的影响。长江水系在相当长的历史时期是江西的交通命脉，从青藏高原奔流而来的长江，在这里与鄱阳湖交汇，形成了第三个大湾。从石钟山开始，长江进入了下游。鄱阳湖是长江流域第一大湖，也是中国最大的淡水湖。
浩瀚的湖水对长江生态平衡和水位调节发挥着重要作用。近年来，江西加大了对鄱阳湖生态的保护与修复，也使江西境内的长江航道变得更加通畅。带领他把这个南江大桥走出去，好吧？李雪辉已经在长江上跑了14年船，每年他都要从上海或江苏将满载的铁矿粉运至重庆炼钢。以前我们那时候上的没有这么大的船，那最多一两千吨，现在这是七八千吨的船了。不仅是七八千吨的内河航船，2018年5月8日。全线贯通的长江南京以下12.5米深水航道工程，让50000吨级的大型海轮在历经430公里的航行后，全天候直达南京。10万吨级的海轮也可乘潮减载抵达。南京港，变身距离中国中西部腹地最近的海港。长江干线每年的水上的运输量大约在25亿吨左右。那么其中呢，70%，也就是说要到16亿吨到17亿吨都发生在南京以下。那么这个16亿吨当中，通过海轮运输的将近占一半。所以说，如果我们能够解决好大型海轮进入长江的这个运输的问题，对于降低整个长江流域的货物的运输的综合的成本是非常有利的。植物还开始长出来了。这里并非沙漠，而是从江中挖掘出的泥沙。多年的清淤工程让这里成为沙的海洋。从上游冲击下来的泥土，在许多地方已逐渐被芦苇覆盖，变成新的陆地。双停车，双停车。在合唱洲航道，测量船实时监测着河道中泥沙淤积的情况。江豚呢，这边很喜欢在这边，受外界的干扰比较小，它这个传播不冲沙子。合唱洲的北岔是江豚栖息地，水深40到60米，而南岔水深仅有4.5米。为了保护江豚，工程人员不仅选择了施工难度较大的南岔，还在每年4月到9月鱼类繁殖的季节选择了停工。我们生长在这个土地上，如果我们破坏了这个环境，其实今后再去修复它可能是难度更加大。习总书记要青山绿水，对我们这个设计的理念应该在这个全过程的贯穿进去。12.5米深水工程让近江海轮的数量增长了30%。南京新生围港是这项工程的终点，每年有55万艘船舶在这里通行。在这个中国最大的内河外贸港里，合理有序的交通指挥格外重要。提醒加强模糊值班显示信号，注意安全。我们南京海事局船舶交管中心在长江南京段沿线设置了9个雷达站和200多个视频探头，我们的系统可以判断他们船舶之间的一个会遇状况，存在这种碰撞风险，我们值班人员可以进行一些干预，这样可以更好的提升这个安全保障水平。我这边能见度还可以，有1000多米、2000米的能见度。好的，交管收到了，下级注意安全，注意密切关注。长江下游的长三角城市群是长江经济带的龙头，这里已占全国2.2%的国土和11%的人口，创造了20%的国内生产总值。崇明岛，世界上最大的河口冲积岛。长江与东海的相融，让这里的水体咸淡一体。这里的崇明蟹也是上海人爱吃的美味。今天，
蟹农已经不在江上捕蟹，而改为了人工养殖。随着技术的升级，崇明蟹始终本位如一，就如同中国经济的发展，在生态平衡与效益提升之间，通过总体谋划和久久为功，通过新旧动能的转换，实现着腾龙换鸟的升级。2018年11月25日，武汉光谷半程马拉松正在进行。这些年轻人大多来自周边的科技企业，30家高科技企业的30人方阵，代表了武汉光谷的而立之年。今天的光谷已经是我国在光电子信息领域参与国际竞争的重要基地。通过产业结构调整、新旧动能转换、体制机制改革等措施，武汉实现了国家4大新基地和4个万亿级产业集群的落地，产业转型、科技创新，最终造就了高质量的发展。我们2013年到2017年，我们的高质量发展的累计增长的指数达到了12.7%，我们绿色增长的指数也达到了13.6%左右吧。汉口西郊，武汉临空港经济技术开发区，4大基地之一的国家网络安全人才与创新基地正在建设。届时，这里将成为华中地区规模最大、等级最高的数据中心。而在规划之初，生态理念就贯穿始终。在前期规划的时候，我们按照1:1的原则控制了生态底线区和生态发展区，对这个周边的河流和植被进行了保护，然后在建设的过程中，我们都尽量采取了绿色环保的相关的材料。宜昌秭归港，这里的驳船不再有浓烟和轰鸣，因为他们都舍弃了柴油，转而采用了岸上清洁电能发电。作为三峡库区第一个绿色岸电试点工程，它的运行经验将向长江全流域推广。项目总共投资2000万，共建6个变电台区、12个充电桩，可以同时跟12艘游船供电。建成后，每年可以跟船上供电1200万度电，可以替代燃油3060吨，减少有害大气排放物9700吨。绿水青山就是金山银山，生态资源逐渐成为湖北经济发展新的增长极。在以前，我们湖北就只有2个5A级景区，就不到10年的功夫吧，我们现在又增加了9个。那么他们通过发展文化旅游业，既保护了绿水青山，也取得了很好的经济效益。贵州煤炭如同长江经济带上的一块翡翠，这里拥有世界上面积最大的连片茶园，茶园种植面积达60万亩。青山绿水间镶嵌着一个个美丽的村庄。2018年9月，煤炭县一举摘掉了贫困县的帽子，成为远近闻名的生态示范县。曾经的煤炭因为交通不便、矿产资源贫乏、工业基础薄弱，是贵州有名的贫困县。这里的村民主要靠种植玉米为生，勉强维持温饱。煤炭县委县政府多年来坚持走绿色发展之路，重视生态环境保护，因地制宜发展茶叶产业。通过推广富有地方特色的黔北民居建设，带动乡村旅游开发，
使这座藏在云贵高原深处的黔北小城成为许多人流连忘返的旅游胜地。四川天府新区，长江经济带上一颗明珠。当天下午，习近平从西昌前往成都，一下飞机便来到天府新区考察。2018年2月，习近平在四川天府新区考察时提出，推动长江经济带发展涉及经济社会发展各领域，是一个系统工程，不可能毕其功于一役。天府新区是一带一路建设和长江经济带发展的重要节点，一定要规划好、建设好，特别是要突出公园城市特点，把生态价值考虑进去。为了公园城市的长远布局，天府新区建设了庞大的地下综合管廊，高3米、宽5米的空间足以让一辆大型 SUV 飞驰。专为巡视机器人量身定制的轨道实时监测着火警的威胁，双向巡视电瓶车满足不同班组的人员24小时不间断巡视。我们的地下的林立设施的建设，统筹地下空间的利用，为我们的后续的城市、我们的管理、我们的城市运营提供强大的我们地下空间的一些功能体现。综合管廊解决了市政管线增容和扩建带来的马路拉链问题，也让城市的外观更加清朗。那新区它是一个国家级的新区，它更多的承载的是一种国家使命，然后更多的是我们要去摸索和探索，甚至一种示范。按照当时这个新区规划的理念呢，我们其实提了三个优先，一个就是我们的基础设施优先，第二个呢就是我们的生态设施优先，第三个呢是我们的公共服务设施优先。和重庆同为成渝城市群的中心，成都虽然身处中国内陆的西部，却和重庆一样，因为长江水道和综合交通的建设，与外部的勾连愈加紧密。溯流而上，金沙江畔，外来移民组成的年轻的城市攀枝花正在实现新的转型。攀枝花因为储量惊人的铁矿被发展起来。三线建设时期，人们在艰苦的环境中战天斗地，并设计出了微雕钢城攀钢。而26年前，当陶公明第一次来到这里的时候，他却感受到了强烈的不适。刚来的时候，这个地方气候真的不是很适应。一个呢，就是我们当时来正好是3月份，那这个地方风沙很大，然后气候很干燥，而且那个阳光啊，特别的那个毒啊，有点受不了。比如那个流鼻血啊，然后水土不服啊。2004年，原国家环保总局通报的十大污染城市中，攀枝花榜上有名。攀枝花最大的污染源就是攀钢。今天的攀钢已与过去不同，我们看到的滚滚白烟是无毒的水蒸气，这些烧结烟气经过脱硫除尘后排出的每立方米大气中二氧化硫的含量仅有100毫克以下。攀钢的提矾炼钢厂，孙鹏在这里工作了近20年，与人们想象中的车间不同，在这里除了特殊工种，基本不用戴口罩。通过这么多年的环保除尘设备的技术改进，尤其是近10年对这除尘系统的改进之后，我们的工作和生活环境都得了明显的改观。
不仅是环境的改善，产业转型升级后的攀钢，它上面托举的已经是中国高铁的前进速度。但是发展到现在，你看我们的那个汽车板啊，比如钢轨啊、环胎啊这些，啊这些高精尖的产品都有了。今天的攀枝花，山上绿树成荫，一年花开四季。被树荫增加湿润度的干热河谷，冬季晴暖无雨，变成了老人们热衷到这里过冬的康养圣地。这里边的阳光比较好，这个你看了、啊、它这个特别这个冬季啊，没风没雨没雪，这儿干燥。比方我这个有老寒腿，我腿子因为湖北是比较潮湿的，到这儿来就它空气干燥。当发展方式转变，阳光也成为了一个城市不可多得的生态资源。今天的攀枝花，真正变成了一朵花的城。察尔汗盐湖，中国最大的盐湖，它的盐储量可供世界60亿人食用1000年，开采价值超过12万亿。氯化镁、氯化锂和氯化钾的储量均居中国第一。如何在长江大保护的前提下，对长江源头地区资源进行利用的同时，减少对生态的影响，人们进行了有益的探索。煤资源、锂资源还有钾资源，我们把它做成一个生态型的一个循环，它所有的排放我要在内部完全消化掉，不对我们外围的这个环境造成伤害。我们用 PVC 来平衡电解金属镁产生的氯气，但 PVC 会产生大量的电势渣，我们用重碱来利用平衡我们的电势渣，同时重碱的原料氯化钠又来自于我们提炼氯化钾产生的废盐。所有的工序都为了盐湖中的矿物开采不产生有害固废，所有的努力都是为了一江清水向东流。上海，中国经济最发达的城市，作为长三角城市群的核心，上海正在不断将它的创新驱动力量向四周辐射。长三角城市群也在不断向打造具有全球影响力的世界级城市群迈进。你会发现，在长江三角洲，这个中小城市越靠近这个核心城市，它增长速度越快，也就是大城市已经开始反哺中小城市了，啊，小城市受惠于大城市的这种发展，他们已经形成一个互惠、这个互动的这种良性格局了。G60科创走廊，长三角城市群更高质量一体化发展的引擎，它旨在将更多的科技创新资源与沿线城市共享。G60呢，是上海松江到昆明的一条高速公路。从松江境内啊穿越而过，松江的主要的产业都集中在这条高速公路 G60 的两侧，啊，占了90%。那么经过3年的发展，目前 G60 科创走廊穿起了长三角9座城市。这个在总书记宣布支持长江三角洲一体化发展，并上升为国家战略的这样的大背景之下，G60 科创走廊啊，已经成为长三角一体化国家战略的重要支点和功能平台。松江，上海的制造重镇，这里拥有600多家国家级高新技术企业，先进制造业的工业产值将近4000亿。从上海松江区出发，G60高速一路向西。科创走廊串起了上海、嘉兴、杭州、金华、苏州、湖州、宣城、芜湖、合肥9个城市。在这9个城市内，众多科创企业正在演绎多城记。他在2007年
就在我这个宣城的宁国县，他还投资了4-5百亩地，也建了个厂房。今年呢，他又在合肥啊拿地以后再扩大产能，同时呢，他在2017年实现了上市。这两年，他为了进一步加大研发投入，在我们武汉啊，他设了一个研发公司。产业集群的一体化实现了区域内的资源互补与优势共享，城市不同的资源禀赋让科创要素自由流动，高效配置。区域内的中国制造正不断迈向中国创造。国家又提出来长三角要向世界级的城市群迈进去发展，那么也更需要这个地区呢要合作，要整合，要形成合力，然后去提升它的一个国际影响力和全球竞争力。那么这就需要我们呢在未来发展当中啊，要打破多年来形成的这种行政区的一种壁垒。我住长江头，君住长江尾，日日思君不见君，共饮长江水。北宋诗人李之仪的这首《卜算子·我住长江头》传唱千年。今天，城市的壁垒正在被打破，区域协调一体化成为长江经济带发展的重要理念。沿江高铁的建设，将使长江上下游之间彻底告别“日日思君不见君”的历史。而共饮一江水，仍将是人们必须面对的现实。无论处于长江头还是处于长江尾，守护长江，走绿色发展之路，已是长江经济带发展建设的共识。生态文明建设是关系中华民族永续发展的根本大计。中华民族向来尊重自然，热爱自然。绵延5000多年的中华文明孕育着丰富的生态文化，生态兴则文明兴，生态衰则文明衰。一江清水向东流，是中国人几千年的梦想和希望，也是生态文明建设的时代宏图。大河奔腾，江山如画，美丽中国筑梦东方。